马铃薯，然后詹姆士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詹姆士，我是又聪明又圆圆可爱的詹姆士。詹姆士和他的家人们从北方一起来到这个卖菜的地方。妹妹，来，再来，快快快，新鲜哦，新鲜哦，北欧来的马铃薯，赶快啊，赶快来买，赶快来买！看这个这么大颗，这么圆，哇，这一颗像圆滚滚的，你看，哇，超多汁的，赶快来买，赶快来买，赶快来买！有一天早上，李太太来到了菜市。啊，这位太太，看看那新鲜的马铃薯，这么新鲜吗？超新鲜的，你看，我们看。看这么大个，有事吃吗，老板？没问题，我马上切一个给你吃。哎，我要那个炒蛋。炒蛋了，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是是是是。哎，好吃哎！味道好香，有香，而且好松软哦。买一颗吧，买一颗是不是？老板，你试货，没问题，帮我挑。折，真的吗？再买一颗好不好？那我买五颗有打折吗？哎，没问题，有。那你帮我挑，没问题，可以吗？好。这个最大颗，爸爸就被吉太太买走了。好，儿子可以夹菜，下次再来啊！谢谢啊，谢谢这位太太，谢谢。哎，刘老师，太开心了，你太开心了，买到了！袋子没有破吧？袋子没破吧？没破，没破。爸爸再见，不是你又开心了。啊，马铃薯，马铃薯，太好了！欧洲来了，北欧来了，马铃薯，赶快！对小孩子是好的，你来对地方了，这次遇到我真是有缘呐、啊！这个马铃薯抱着你，伸出了小懒腰，头大身体壮壮，看到吗？老板不会骗你哦。投手运气，这个，这个这颗吗？你要买一颗还是买两颗？买一颗好了，这一颗最大颗。好吧。OK。马铃薯妈妈也被潘太太给买走了。好，谢谢，啊，这位太太谢谢啊。然后礼拜天早上，短头发的徐太太来到了卖菜的地方。我还没有遇过这么声音的，哎呀，三位太太、梅姨太太，正式遇到又是太棒了，你点呢？哎呀，别这么讲，告诉你，现在马铃薯遇到我们两个算有缘，你买一，我送你一颗，再多一颗吗？那你买两颗，我送你两颗。我送你三颗好了，谢谢我爸爸。普通妹妹也被这个也被徐太太给买走了。小孩子有小孩子，有是马铃薯，我也是马铃薯，可以剁成一个冰沙薯条。好好，谢谢老板啊！啊，不会不会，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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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徐太太来到了卖菜的地方，詹姆士也逃不出。哎呀，太太，稍等，来，这个，有什么好看的吗？有，新鲜的马铃薯，看起来有新鲜吗？有，新鲜，超棒的，超新鲜的。你是卖剩下的吗？没有，刚刚那边，超多，这才是，就剩这一颗，他们这就剩这一颗，哎。这个是最好的，我就留给你，我就知道你是我最后一个客人。我卖给你，我卖给谁呢？可以送吗？送吗？剩最后一颗而已吗？送吗？你要再买其他的。这样子啊？对。那你推荐呢？好，推荐，来，这一颗高丽菜，骊山来的。你在外面卖一斤30块，我奉送你卖价15块，好吧？好吧。啊，不要这样子。看在你的诚意上面，老板不会骗你的。买高丽菜送马铃薯。有看过这样子的老板吗？老板好了，送了。好，没问题，成交。哎，太好了，这个太太真是太有意思了。哇，所以詹姆士也被买走了，可怜的詹姆士边被许太太剥皮，边说着。哎，我的妈妈，我的爸爸，我好想你们，你们在哪里？好晕呐、啊！一家人都已经分散。星期一的早上，在一家幼儿园里面，
在桌上了没有？到了。好，我们谢饭祷告之后，打开便当，开始用餐喽。好，这时詹姆士发现远方。这不是爸爸吗？詹姆士，詹姆士，你现在变成可乐饼啊？对，我是薯条耶！哇，而詹姆士也发现，哎，远方的不是妈妈吗？妈妈，你怎么变白了？你是不是做美白浴啊？没有，我是领主莎拉。快看远方，原来是小土豆的声音啊！什么的哈，好啊，那一本书也要拿，让我们知道到底在拍什么。